大家好，我是迷之瑞 and 麦怪生。今天我来拍这个是暮光森林系列，然后我很荣幸的邀请到有名实况主 PG， 也是有了反正今天的话，我们目标第一是打那个，对啊，第一个数目要打那个。森林兔，它的肉可以吃吗？不，它居然没有掉肉，真是太可悲了。可是成就不能吃。好了，谁要做或者哪？你做吗？我想。好啊，你要不要打一下防奔啊？可以啊。好。好了，我今天目光工作台是目光工作台，我想一下要怎么做。那我先收集起来了好了。等下正确哦，现在我们要蛇蛋怎么样？现在要武器。我也没有武器啊。路数。我做好合成台了，给你。做一只木镐，多少石头？那边有现成的石头，我们去那边挖。我先去采集，我先去找食物哈。目光果可以吃啊。不能吃。那你先去那个挖东西好，我去找一些有没有可以吃哦。不能。我快饿死了。有点累。是有点有鹿，不对，是肉，有肉。我要赶快复原嘞。可能是因为有点累狗回缩吧，还好。肉，可以暂时先去广有鸡更好，鸡啊。鸡肉。还是不要乱下去吧。翻译后代吧，加油！耶！我多采集一些肉来，肉是肉。话说 PG， 你最近有没有在玩麦块？没有玩麦块，可不可以借我一下你的账号？我想去玩那只马服。我在玩。好吧。
得那么野鹿留2头来相处好了。回溯超严重嘞。没办法嘛，那你多加几个 HA 吧。没有用吧？不知道。上次我有个朋友，他就会加一堆 HA，然后就变得比较顺一点。那我们，那大家先等一下，等我那个把 HA 弄好吧。OK， 我回来了，现在应该是没有比较没有那么那个了。然后 PG 你在哪里？我在第2个城堡里面。你没有给我交任何东西啊！我带4块牛排。你也不能过去，要先打第1个城堡。对啊，问题是我们现在，我连个然后什么木棍都没有。对吧？在哪里？我在那个小地方，就一堆路，是吧？对啊。哎。有2只。就到我们家好了。好。给你2块肉。哎，旁边有矿坑。不，对，对，有洞穴啊，不是矿坑。吃完了我去吃饭。哦，好。既然 PG 去吃饭，那我们算了，今天没达成目标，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